大家好，我是大马真哥，现在在马来西亚的柔佛新山碧桂园金海湾。今天我来给大家聊一聊马来西亚的教育，到底有什么优势？为什么越来越多的这个国内的朋友、家长他把孩子送到马来西亚来读书国际学校，还有很多像包括大学留学的也是越来越多。马来西亚，我预计未来几年呢，很快会成为在中国学生在亚洲留学的这个目的首选目的地之一吧。马来西亚的国际学校它的性价比确实是非常高，因为马来西亚它是英国殖民地啊，所以说它的这个教育，国际教育的话，主要是采取英式的这个课程，就最多的是 IGCSE 的剑桥中学的这个课程。它也是国际学校用的最多的这么一个课程，所以说那个它整个的话，它的那个国际学校的学费的性价比也是非常高，从最普通的像两万3万马币1年，到可能也有8万10万马币的都有，所以有各种各样的选择。另外，马来西亚的这个国际学校很多也保留了一些中文教育，它可以让孩子在这边读国际学校。享受这个英文教学的这个同时啊，也会保留一些中文的一个传统教育，这一点在是其他很多国家所无法具备的这个条件。另外，马来西亚它这个也是华人的文化保留非常完整的一个国家，在海外，所以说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吸引力吧。另外，马来西亚的那个国际学校的话，它主要是在吉隆坡、新山、槟城的这些地方都有很多选择。从马来西亚读国际学校毕业以后的话，他的选择出路也是非常的多，因为本身他的课程的话都是以英式为主，还有一些部分美式的，所以说毕业以后就是比较多的是去到英国、澳洲还有加拿大、也有美国这些地方都有，新加坡、香港就是都可以选择，还有很多就是在英国、澳洲、在马来西亚的分校。也有很多好几所，它的性价比也非常高就是可能阿加啊头2年在马来西亚读第4年的话去英国和澳洲，就是拿的文凭也是英国、澳洲的文凭所以这也是一个对很多家庭来说也是个性价比比较高的一个选择所以说在马来西亚读国际学校，将来这个选择和出路也是非常多费用来说，也是可能比去直接去英国。美国、英美这些国家，费用要省，可能至少70%以上吧。另外，孩子在这边也是容易适应，容易去适应这个环境，因为他华人比较多。很多的国际学校里面，华人占的比重还是比较高的，所以他在里面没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陌生感，容易文化语言比较跟同学之间也比较容易去融入，沟通。因为马来西亚它的中华传统的文化也保留的比较好，所以中国人在这边的话也是，容易适应的。这些都是马来西亚国际学校，蛮大的一个优势吧。费用的话，基本上，比较多的都是两三万到4万马币之间，大多数70%-80%的学校在这个范围之内，所以说多数普通家庭中等收入家庭都是可以承受的。这也是最近这半年1年的话。越来越多的中国的这个家长把孩子送到马来西亚来读国际学校的一个原因吧，可能中考、高考这个面临竞争很大的竞争压力，升入名校、国内好大学的这个机会可能越来越少，并且家长也希望能够还让孩子能够读个好大学，如果有这样的一个需求的话，我觉得都是可以考虑。带孩子出来吧。一般来说，太小的话，如果是小学低年级的学生的话，可能父母还是出来陪读比较合适一点。如果是4、5年级到初中这个阶段的话，可以选择住校寄宿的全寄宿的方式，父母也不用在这边陪读，也可以降低家庭的一个整体的开销成本，也是不错的选择。像新山这个最大的一个国际学校，欧米伽国际学校，它的寄宿的管理就非常的严格，非常的完善，
他的每年的学费也是比较性价比非常高，一年学费、住宿费啊、生活加起来就40000多马币啊，所以说这个还是不错的一个选择吧。他的毕业成绩的话，毕业生的成绩也是非常突出的，每年都是有大多数学生可以进入到世界前100大学，并且还有几个学生，两三个学生单科能拿到全球的最高分的成绩啊，所以这个成绩还是非常在整个马来西亚非常不错的。关于大家有关于国际学校招生的留学有哪些问题的话，后续可以关注我的视频号 YouTube 频道、抖音来继续的一个咨询啊。另外，我们就是很多国际学校在暑假期间也开展了夏令营的体验课程还有这个教育考察考察的那个活动，大家可以关注我的视频号、抖音来进行报名。近期的话，新山的美国莱福士国际学校7月、8月还有三期的一个团，1周和2周的课程都可以报名从7月还有2期，8月还有1期大家可以选择。寄宿的话，2周的价格是9000马币如果是走读的话是7400马币。选择1周的课程就是只能选择第一周1周的课程寄宿的话是5000马币，走读的话就是4200马币的价格。大家可以关注我的那个视频号，然后里面有具体的还有报名信息吧。另外，新山最大的国际学校欧米茄国际学校在7月初7月份推出2期的这个1天的教育国际教育考察，包含白天上午的话是在欧米茄那个学校进行参观考察和交流，中午的话还有欧米茄学校会有一个招待的一个午宴下午的话就会带大家参观雷丁大学、英国雷丁大学和南安普顿大学的校区其中南安普顿大学的老师的话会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一个学校的介绍和招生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讲解大家有兴趣可以关注后续的我那个公众号和视频号的内容进行报名。7月4号和7月18号这2期都是礼拜4，大家可以看一下谢谢大家关注大马真格视频号，谢谢。